我是442乙张耀元，然后这是我们最后一周的期末作业，然后我先讲讲我娃娃机是如何建成的。首先就是这是我的机壳，然后这是我的滑动轴，我主要是以上面的2根轴去做联动，然后再去接它所谓的杆子，然后杆子是以旁边这一根去做固定的，然后跟它做联动，然后让它可以跟这边这颗轴做前后这样子做动，然后之后再跟我中间这根旋转轴去做滑动轴去做联动，然后开这一根，然后之后再去做它跟它联动，因为我这一根必须在这个轴上去滑动，所以我必须去加在它的下面这样子。然后因为我有一根绳子是必须以上下去做夹取的动作，所以因此我在中间这个部分又多加了一根滑动轴，然后滑动轴接的部分就是接这一根线，接这一根线之后就是接我所谓的一个盖子的部分，然后我让这个是我中间阻隔的东西，我之后再用同样一个盖子去做一个连接，然后连接完之后，这个 slide 的就是我去做共同，因为我们做的这一个就是我只要拉动中间这一根杆子，它3个轴会一起去做联动，所以因此我这个是去连接轴，连接轴之后才是去做我的3根连接轴的这一个东西，这个物件。然后再来就是因为我这个是这边有2根旋转轴，因此它们最后到达的点是在中间这一个旋转轴上，所以我必须去用一个 dynamic 去做一个完整一个的组合。因此因为我现在是这根联动轴接着旋转轴，然后再接这一根，再接这里，再接这一个爪子，再接这根旋转轴，然后最后因为我要回到上面这个地方，因此我去弄了一个 dynamic 在这里，然后去做一个可以完整的运动，然后旁边这3根轴也是一样的东西，所以就会完成这3根爪子的部分。然后在程式方面，就是我去做每一根轴，就是之前教的程式手足球人对人的部分去做手写，然后我是针对每根轴去做程式的书写，然后这是程式的部分，这也是程式的部分。然后程式的部分就是比较不一样的，就是我每个119就是我键盘所在的那个数字位置，然后因为我要知道说，因为我刚开始没有去设所谓的限制边界时，它会超出这边这个本体外，因此因为它在下面跑的时候，在下面跑这边下面这里左下这里都会有数值，然后我去做一个这个数值的定位，它就不会超过我的本体部分，所以我每一根轴都是去做这样子的规划，然后这下面也是，这就是比较一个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跟之前人对人有一点变化，然后这一根也是，然后这在上面这一个也是，然后完成之后它就可以做动，然后整体流程是这样，就是可以我按 A 和 D， 它就是可以去左右移动，然后到边界的时候它就数值就不会再增加，不然它会直接超过去，不然就是你本身在这里去限制的时候，
你虽然有限定好它的边界，可是你没有去做定位的话，它下面这边左下这个数值会一直增加，然后你必须按回你的反方向，你才能知道说你按回到那个数值，它才会这样移动。所以我也可以利用这个方式去阻止我这个的问题，这个限制完的问题。所以我后面就是都使用这个方法去做设定这样子，然后这就是最后所完成的最终模样，就是可以左右滑动，然后上前后，然后这是上下的部分，就是我都有去做一个限定的动作，这里我就按到底，它就不会再往上了。然后爪子也是，我爪子是用力 X 是去做开爪和合爪的动作，就是这样。这边也是怎么按，它最多也只能合到这里，然后开爪最多也是只会到负0.001这个部分，所以我就是做一个这样的联动，这就是我最后所完成的样子。谢谢。